排队。哦，我们现在来到一个隐藏版的纳西甘达冰城。因为这个地方我是看那个谷歌找的，本来要去另外一间的，啊，一个苏莱曼的，那是刚才苏莱曼，不过他早上才开到下午两点半，啊，然后这个点就是这个晚上有开。他中间有中场休息啊，要留意一下，四点半再重开。是啊，我还以为很近，没想到绕到这么远，不好意思，早知道的话我们就在槟城哦 ，just 好吃就好了。没有啦，每天都是吃那种 just 套啊，市区啊，去一下要远地方，啊。那这次我们讲的东西就是看运气，啊，看到能不能吃到好吃，因为不然，哎，我们再找找看有没有米其林的。不然的话，因为我们觉得每个都是很多网红拍过了的，这个是我们真的是随缘，不过看起来是不错哦。那是看到班杰，很有戏。我感觉上是，不错。希望这个不会给我们踩雷。我们真的是这次都是来蛮什么？随意哦。不过来到时候还蛮多人排队的。这个是个小地方嘞。这是一个，我在想这边是不是 PPR 来的？它是法令的一个地方。啊，甘蹦来哟。OK， 我们就试试看一下。不过我刚才经过很多人，我看到还挺不错的。对，开始有一点失意了，刚才越走越没有信心，现在开始回来了。好，我们等着瞧。哇，简直是六本这样啊！你看，是这叫做板街好吗？那是看到板街，这样才会吸引人。哎呦，这个用水吃，明天的味道都去不了。这个就是扁担饭了，那些干的 ，OK， 把全部东西拎到碗。这楼。OK， 别太老了掉，你要其实把所有的这些咖喱全部藏在一起，它的味道就非常的浓厚，非常的丰富。用本样，你看，用本样啊！咖喱啊，哎呀，咖喱。Kenapa saya special? Kita mau makan sotong. Ya, kenapa ada sotong? 我的是19.7，他们俩的是9.5。的19.7，他们讲我很会吃，其实我是为了给他们分享的。OK， 分享给你呀、啊。哎呦，他的那手动总会八块，很担心啊，你怀孕的嘞。那你吃什么？我没有聊，我们先切半给你，我都切半给你啊。来，我有分享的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的那些干大扁担饭，印度的杂饭。你看里面有淡淡的。对了，我不要淡。好，来尝试一下，感觉它的味道应该不会差的。试试看一下。来，一口试试看一下好不好吃？味道是不错的，你试试看一下。好啊。就很丰富，很有层次感，还有那么两的蛋。我这一个来讲，就9.5。很辣，很热。很热饭，你怎样可以吃得下的？你哦，好，那他干嘛出来的吗？他，真的好吃，真的好吃，很好吃，很好吃，对，哎呦，其实不错的，味道其实还挺好一下的，我觉得好吃，好吃。它淋到这样子，好像咖喱汤这样子。对，还是很便宜，很痛快哎，便宜这边便宜哦。6.3杯，6.3杯，这个
ice lemon tea， 不是 dead or ice limao 这个6.8三杯，煮一下多少钱？然后我觉得这个也不会贵耶。那个羊肉也是很好吃啊，它羊肉真的很软。我的羊？不会膻味。我是说到那店卖完了，说了这么多没有味道。手冻还有那个手冻的香味啊，有些我煮到哦没有味道了的嘞。这个，天哪，好吃啊！我觉得茶干哦没有用手来吃，因为太湿了，我怕里面有味道。我觉得好吃，好吃。只是这样子踩点，这样随便乱乱踩。没有啊，在电波啊，这种啊，30块了。哦，30块啊，对啊。真的啊。我很少这样子吃。反正你这样拿到这样子哦，应该是40块。你看我还有须须耶。没有，我很喜欢这个须须。手动须须。不用。你看我杨哥哦，拼命的吃哦，他就专心的吃，加了一盘饭哦，还快过我。你看我们还在这么样哎，他已经干了第二次了，天哪！除了好吃之外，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他的价钱平民化。他只是这样吃，这个不算钱呢。其实哦，你吃饭和林雅的那个所有的咖喱汁哦就可以了。那个鸡你可以去叫，羊肉可以叫，牛肉可以另外一个叫，鸡蛋可以另外叫。如果单单吃饭，哇，是的。好，注意一下他的营业时间哦，星期二到星期天。6:30到1:30，4:30到10:00，星期一休息。你看，我不相信，我现在是在槟城啊，现在是9:40，没有车的。我还以为是凌晨1点。凌晨一点的槟城也是很热闹的，发生什么事？哎呦，你给我这么吵！天哪，这是槟城嘛？我槟城人呢？槟城我喜欢不塞车。对。我觉得刚才那个饭真的吃得蛮爽的，就是吃两盘的那个爽。对，因为它所有的那些咖喱酱料全部掺杂起来，其实它味道真的是我第一次吃到的很另类，它另类是好的另类的味道，而且很开胃，而且不腻。不辣，不会辣，但是它有一点点，一点点，知道它是有用辣椒，然后用了很多那个洋葱来调味，还有它的秘诀，我告诉你哦，酱鱼仔，它有酱鱼仔在里面，而且它的那个椰浆味也不浓郁，所以基本上你看它所有的东西配在一起是非常的融合的那种啊，不会吃得很腻。哎，你做业配啊？也没有做业配，真的。其实我刚才去那边，我就想呀，很后悔叫你们去到这么远，又走很多小路。不过吃的时候第一口，我还是觉得值得了。不过出来的路反正很容易走，好奇怪哦。好，那这个那是干的Kampung Melayu。如果你们要找的话，你去那个谷歌那边找，它的评分是4.3，在阿姨丹附近。在阿姨丹附近。然后还有什么啊？如果你希望我下次来试着找，如果你要省钱的话，你不要加鸡肉，也不要加鸡蛋，什么东西，你就是一它的白饭，淋它的上各式各样的那个咖喱汁就可以了。送东西啊，有送东西哦！他送了我一粒鸡蛋呢，送了我们的朋友牛肝。牛肝送了你什么啊？你最值得的呢？我不知道，我忘记了啊。白饭是姜汁啊，还有加那个咖喱汁，总共4.5呢。谢谢老板， okay, 请客。不客气，祝大家有个愉快的周末。吃得好，睡得饱。嗯。他呢，带着我哥们跟他的
媳妇儿啊出来吃早餐，然后来到这间酒店旁边的这个我们叫做妈妈店，对不对？然后来进来的时候啊，隔壁店哈，对，然后哇，很 surprise， 我旁边这个哥们儿竟然会讲中文。来，哇，你是马来西亚人？对，马来西亚人。是马来人。马来人。哇，你几岁的时候开始说华语？我妈妈送我去华校。送你来华校，所以你是读到六年级吗？对，然后就读国中。啊，没有，没有，继续读国中。对。怪不得你的中文讲得非常好，然后我一方面我非常欣赏他。刚我们进来店面的时候呢，我要走进那个那边去订的时候，他讲不需要，你坐在你的桌子上，我们要跟着我们的程序来走，非常棒。好，这样我们现在来 order。OK， 好，就是我们一个布兰达，一个罗蒂德罗。OK， 然后你的水是什么？西亚柠檬。那我给我贝塔利格拉曼尼斯。OK， 然后 Max 你是什么？我是那个都是那个。馄饨面，那个面是带馄饨那个，哦，不是馄饨面。对对对对，啊，这就是明天那个的，谢谢。好，就这样，谢谢。哇。真的是，因为他的样子就长得非常印度人，马来，然后有一点点印度韵味哦。不过他中文讲得非常好，而且读到中学哦，非常棒。好，刚刚来了，你知道我现在吃的是什么吗？这是全世界最好吃的面包哦。刚刚拿到全世界最好吃的面包，不过呢，那个是罗蒂加奈，然后我这是罗蒂德罗，就是罗蒂加奈里面再加蛋，所以来到马来西亚呢，就是这种印度的面包呢，你可以做很多很多的款式，然后罗蒂布兰达，那就是我们的所谓的奶油 ，OK， 或者还有罗蒂德罗包啊，可以再加洋葱，还有各式各样的加香蕉啊，或者加沙丁鱼都有的，所以如果你们来到马来西亚，希望可以尝试。